相信大家还记得，今年7月13号，美国前总统，现在是现任总统啊，特朗普遭到枪击刺杀的事情。当时呢，特朗普的右耳被击伤，一众保镖簇拥而上，特朗普躲避的画面全部被直播了出来。这件事情啊，在国际上掀起了轩然大波。但是其实这件事情早在4个月前就有人警告过特朗普了，而且细节都很像。这个人叫做布兰登·比格斯。今天我们来揭秘一下比格斯预言。大家好，老柯，一个永远分不清前后鼻音的 UP 主，旁边是探秘者小仙儿。大家好。在今年3月份啊，史蒂芬·乔克兰蒂牧师上传了自己的一个播客节目，影片的名字呢叫做《三位先知》。影片的内容啊，就是三个自称有遥视能力的人在讨论4月8日美国即将发生的日全食现象。三个人呢一起分析这次日全食天象预示着什么，其中最重要的部分呢，就是他们自己结合自己的一些遥视，还有自己理解的一些圣经的内容来进行一些解读。哎，在影片中，布兰登·比格斯开始讲述了他在一次祈祷中看到的遥视场景。这个场景是神通过祈祷展现在他眼前的。他这样说：我看到了特朗普和密歇根州出现了红色的浪潮，紧接着我看到俄克拉荷马州的人们拿着火炬燃起了新的一轮爱国主义，这种爱国主义像火焰一样迅速蔓延到全国。我还看到有人试图夺走特朗普的生命，一颗子弹飞过他的耳朵。说到这儿的时候，比格斯还比划了一下自己的右耳，子弹飞过他的右耳，边比划他还边说，近到让他的耳膜破裂了。他还看到特朗普单膝跪地开始敬拜上帝，自此特朗普也彻底的重生了。哎，这段话在当时整个节目中啊，只是一小段对话，48分钟的节目，这还不到1分钟，很多人呢甚至都没有注意到。直到今年7月13号，特朗普在宾夕法尼亚州巴特勒真的遭到了刺杀，而且是真的，特朗普的右耳被擦伤了。虽然没有像比格斯说的那样右耳耳膜被震破，但是也是受伤了，流血了，直播都直播出来了。并且特朗普在遭到枪击之后跪在了主席台上，随后呢被保镖簇拥着抬了起来，离开了会场。从画面上看，几乎是和比格斯说的一模一样。不关刺杀事件啊，紧接着比格斯就说，特朗普在赢得总统选举前会面临巨大的阻力，夏天的时候各种法律或者诉讼会加诸于他身上，法官和法律机构都会给他施压，但最终这些阻力呢会在秋天得到缓解，而且爱国者们会出面支持他赢得选举。确实，特朗普以压倒性的优势当选了美国第47任总统，对吧？而过程也几乎印证了比格斯说的，2024年3月30号，特朗普就被曼哈顿大陪审团起诉了。甚至在今年夏天的民调，特朗普的支持率还低于哈里斯，但是在秋天竞选选举前，整体形势就突然发生调转了啊！特朗普支持率反超了哈里斯，到最后特朗普大获全胜，几乎过程是一模一样的。其实呢，比格斯在 YouTube 上也开有一个自己的频道，名字叫做 Last Days， 在7月前仅有几万订阅。7月份特朗普遭到刺杀之后，比格斯就在网络上爆火了。比格斯自己经营的这个 YouTube 频道在短短几天内订阅户迅速增长了20多万，从几万人迅速就涨到了30万了。在他的频道中啊，他自称自己是在一间教堂里做清洁工，平日里的工作就是清洁厕所、马桶等等等等，也靠在 eBay 上卖点小东西谋生。他自称啊，自己从小就有学习障碍，几乎没有接受过什么正规的教育，一直都生活在教会里，所以他是个非常虔诚的基督徒。2014年的时候，他在做了一个奇怪的梦之后，在祈祷的时候就能看到一些奇怪的景象。哎，他尝试解读这些景象，发现这些景象可能是神对他进行一些启示。当然，他自己也承认这些景象啊，有时候非常混乱，有时候又很奇怪，所以呢，他对这些意象的解释可能不太准确。而且啊，刚才我不说吗？他有个 YouTube 频道是吧？他在上面已经发布了170多个视频了，一多半都是在讲他的预言，差不多做了100多个预言了。他说他自己并不经常能看到一些遥视的场景，但是他每次遥视到之后，他就会反复的回想里面的一些细节，去解读其中的内容。他会把每次遥视到的情景都分享出来，在他所有的关于这种预言的影片里面啊，最受关注的有三个，这三个呢，在他做客那个三个先知这个节目的时候，他也提到了。第一个呢，我们上面讲到的特朗普遇刺，还有两个预言。这两个预言啊，比格斯在自己的频道里面多次上传影片来强调这两件事情。第一个预言，经济危机。比格斯在7月13号详细的讲述了他遥视到的关于经济危机的景象。2024年，对，2024年7月13号，就是在特朗普遇刺之前几天。他说啊，他在他自己的遥视画面里面看到一位天使指着冬青树上的浆果，对他说：“看这些浆果，它们是一个重要的标志。”
当这些浆果变红的时候，经济会崩溃。紧接着他那个场景里面雪花纷飞，整个世界都被白色覆盖了。天使提醒比格斯注意这些雪，比格斯觉得啊，他为什么让他自己觉得注意这些雪是吧？后来他想想，可不可能这些雪就是经济危机来到的前兆，代表冬天。哎，代表冬天。接着场景一转，就来到室内。他在室内看到他的朋友们，都是他认识的人，正在庆祝伊拉克货币迪纳尔升值。他们站在一块厚厚的波斯地毯上，兴奋异常。墙上挂着圣诞花环，充满了节日氛围。电视中正在报道新闻。他的妻子呢，正在一间白色的厨房里面忙碌着。在此时此刻，他觉得自己好像不在这个环境里面，他好像是灵魂状态啊，别人都看不见他，他也不能触碰到别人。比格斯拼命的想警告，经济危机要来了，但是他无论怎么叫喊呢，他的朋友都听不见。突然，地毯就从他们脚下被扯走了，就消失了。电视上的新闻呢，播报的是道琼斯指数如瀑布般倾泻而下，跌幅达数千点。比格斯不知道这是在一天里面发生的，还是在一个小时里面发生的。他说，我只看到指数不断下跌，创下了美国历史上最大的跌幅。随后他就进入了另一个场景，在这个场景里面，他看到特朗普在一个椭圆形的办公室里面抱头痛哭，向神祈祷。官员嘛，围绕在他周围啊，他觉得这个椭圆形办公室应该就是美国白宫的总统办公室，但还有很多这种人在踱步，好像是在做出什么决策，希望能够挽救什么东西的感觉。还有他看到一些其他的意象，比如说那些富人都上街开始领救济款，来吃那些救济食物。梦中的景象，比格斯认为这个就是美国整个经济崩溃的场景。回想整个场景，他觉得这个时间点应该就在今年十二月份到明年一月份。为啥？冬青树的浆果转红，这个时间点是在冬天，也在十二月份左右。雪、圣诞节的场景都指向了十二月底这个时间点里面。在这个场景的最后，他还看到了四棵橡树，所以呢，比格斯就猜测这场经济危机规模会很大，可能会持续四个季度或者四年，而且严重程度呢可能会超过1929年的大萧条。他表示自己看不清楚确切的时间，只是猜测，也看不清确切的规模。为啥说四棵橡树会代表四年？因为美国人啊，一般认为橡树代表他们国家。它不是鹰吗？鹰是他们的国徽，但是美国人自己心里面觉得橡树才是自己的国家的。他们比较喜欢橡树这个。对，一个是橡树是北美的一种主要树种，而且高大挺拔。对，北美很多地方都有橡树。整个美国它不是有50多个州吗？有一半里面的州徽里面都有橡树，所以他觉得那四棵橡树就代表了四年，美国经济可能要崩溃，崩溃四年时间。那麻烦了呀，这个疫情刚结束两年。哎，他第二个预言就是关于疫情的。这个呢，就是比格斯在7月5号，也是今年7月5号上传的另一个视频里面详细描述的一个可怕的大瘟疫的场景了。他说他在这个场景里面看到的是这样的：美国的超市外面不是都有大停车场吗？这个停车场上堆了大概有1000多个白色帐篷，里面放着白色的简易行军船，很多人躺在这些简易的行军船上面等死，有的人已经死了。他们身上蒙着白色的床单，军队接管了所有的工作，包括医生和护士都是军人。但是他们对这些即将死去的病人束手无策，毫无办法，只能安慰他们。他还说啊，他看到了一种黄色的雾气围绕在已经死或者等待死亡的人的腰部，雾气透过空气传播，谁吸入了这种黄色的雾气，谁就会得病去世。所以他推断，应该是一种能够通过空气传播的瘟疫在世间蔓延，导致世界完全停摆，所有的工厂都停工了，没有人能赚钱，没有商场开门，只有一些人提供必需品，纸币完全被淘汰，因为人们害怕上面沾有病毒，转而使用数字货币。人们非常害怕，不敢出门，没有任何疫苗或者药物可以阻止这种瘟疫，任何感染了这种瘟疫的人啊都不能幸免。他看到城里的人开始逃往乡下，人多的地方的人往稀疏的地方逃离，国家已经完全崩溃了。我看到他们在种菜，人们从城市回归到田园的生活去了。比格斯在影片中说啊，这种瘟疫的可怕程度让时间宛如地狱，可能会导致全球约3.5亿人死亡，其中美国就有3000万。他有没有提到时间呢？有，比格斯在视频中表示，此次瘟疫很有可能在2025年的3月到5月发生。就这个预言让比格斯在网络上又爆火了一把。为啥？前不久美国实验室不是丢了43只猴子吗？只找回了一只，对吧？就是很多人开始紧张了，结合比格斯的预言就开始紧张了，就觉得这些猴子是不是什么奇怪实验的实验品逃跑了，所以比格斯的粉丝又暴增了几十万到40多万。
听到这你觉得这个比格斯的预言咋样，牛不牛？就特朗普还是说的挺准的，剩下两个得预言就看准不准，就看准不准了、嗯、是一种悲观性的预言，我很担心。我跟你讲，他170多个视频里面几乎全是悲观的、嗯、乐观的也有，可能100多个预言里面有这么几十个、嗯、对，他比如说他经济萧条从冬天开始，但现在没有任何经济萧条的，也有，为什么有人会相信他？其实乐观者他会觉得这件事情没有那么糟、嗯、甚至我没有办法对付，对、啊、悲观者会信，不过这个也看每个人的这种角度和他处处的环境、啊嗯、对，因为像2008年是刺激贷款大面积的违约，对，导致的这种经济传导，现在那只能出现什么情况，红蓝阵营发生剧烈的冲突，冲突是吧，对、嗯、其实这种预言啊还是肯定会有人相信的，因为悲观者肯定会看到一些内容、嗯、疫情这件事情就真的有点耸人听闻了，它爆火的原因确实是因为偶然事件，第一个是他说对了，特朗普被刺杀，疫情这事呢是因为确实美国丢了43只猴子，其实美国丢猴子这件事情已经不是第一次了，在1989年的时候，美国进口了一些非洲的猴子，那个猴子身上带有埃博拉病毒，走私进去的，就相当于猴子带着埃博拉病毒进到美国了，国家、一个超市员工就感染了埃博拉病毒，治疗他的医生也很巧合的是美国一个曾经援助非洲的就军医、嗯、他知道埃博拉病毒的这种状态是什么样子，超市员工的初始状态跟埃博拉病毒非常像，他就立马上报了。很可怕的一点是那些猴子也逃跑了一部分，但是很幸运的是啥，这些猴子里面带有的埃博拉病毒是一种埃博拉病毒的亚支，它只会造成症状，不会致人死亡。清境的那个军医说，如果不是这种病毒亚支，而是真正的致人死亡的埃博拉病毒原始毒株的话，那么美国真的会造成3000万人左右的死亡。但是埃博拉不是传染不远吗？因为人死得快，猴子会跑得很远，是因为大概有250只猴子那一仓库走私的猴子。第二个是有一个患者乘坐了飞机，所以美国人自己为啥会有那么多人相信比格斯、嗯、也是因为美国自己有钱做这件干过这事，就是因为这些悲观的预言，什么末世界末日啊，经济崩溃啊，都是非常耸人听闻的一些东西嘛。他在国内也火了一把，特别是特朗普被刺杀之后这几个月，他在国内又火了一把，国内也有人在说疫情这个事儿，就是43只猴子逃跑以后，国内有很多 UP 主也在解读和报道比格斯预言，我们算不算跟风一下呢？其实我告诉大家啊，我们不做这样的事情。现在啊，我们要告诉各位一个真实的布兰登·比格斯。其实布兰登·比格斯啊，就是一个神棍。如果你真的听了他那170个预言的话，他就是互联网造就的一个神。布兰登·比格斯根本就没有什么预言能力。为啥？听我跟你分享。布兰登·比格斯确实是说对了特朗普被刺杀这件事情，但其实细节里面还有很多问题。首先就是在预言中他说的是子弹是擦过了特朗普的耳朵，他说的是 flu， 他不是说 hit it。他只是擦到了，并没有击中特朗普。然而实际情况就是，枪击事件发生时，子弹是击中了特朗普的耳朵附近的，并不是像比格斯说的那样擦耳而过，没有击中。在这个细节上是有差异的。还有一个不同的就是，比格斯提到子弹飞过耳朵的音波震破了特朗普的耳朵的鼓膜，但事实上特朗普耳朵并没有什么问题。第三个问题其实是，比格斯的预言还提到，特朗普在遭到枪击后单膝跪地开始祷告，但是根据现场的情况来看，特朗普只是迅速的躲避，然后在安保人员的掩护下就撤离了，然后在撤离的过程中还不停的挥舞着拳头，但是至少他还是预言对了特朗普遭到刺杀这件事情。好，但其实我告诉大家，这个也一点都不神奇。我们是中国人，我们觉得啊，他好牛啊，居然预言对了总统被刺杀。但如果我们是美国人，或者我们生活在美国，就会觉得这一点也不奇怪，太平常了。因为美国总统候选人在竞选中被刺杀，尤其是特朗普这种争议比较大的人在竞选中被刺杀，是真的一点都不奇怪。我再举几个例子啊，2016年3月，特朗普在俄亥俄州竞选中，一名黑衣男子突然冲上台攻击特朗普，被特工人员制服了。这是他第一次竞选的时候。2016年4月，一个男子突然抢夺警察的配枪，试图暗杀特朗普，被警方当场逮捕。2017年9月，特朗普在佛州自己的庄园里面打高尔夫的时候，一名58岁的男子手持带瞄准镜的 AK-47 冲进球场，瞄准特朗普，被特警发现后，那个人就驾车逃跑了，然后被逮捕。2020年9月，这个特朗普在任上了，特朗普在白宫的疫情发布会上刚要发布声明，白宫外面就传来了枪声，特朗普随后表示有人被执法人员枪杀。2020年11月，特朗普在参加佛罗里达州的集会活动的时候发生枪击案，导致两人受伤，特朗普在特勤人员护送下迅速离开。2024年7月13号，就发生了本片开头讲的特朗普被枪击的事件。
2024年9月份，就是两个月以后了，又一名手持半自动步枪的男子残身于灌木丛中，接近正在打高尔夫的特朗普，被 FBI 列为暗杀调查。特朗普单选总统到今天7年，就发生了7起暗杀事件，平均是1年1起。所以特朗普本身被刺杀这一件事情根本就不稀奇，因为这7起还只是说是爆出来的，没有爆出来更多是吧？所以这件事情的概率，说中的概率其实挺大的。那另外一件事情就是预言对了特朗普单选这件事情，其实在2024年3月份，你能预言对特朗普单选这件事情本身就是50%的正确率，不是特朗普就是哈里斯。对，刚才呢我们不说比格斯自称啊，2014年的时候他收到了神的启示，获得了预言的能力，其实也不是这样的。2014年到现在他已经做了170多个预言视频了嘛，对吧？其中有100多个都是关于他自己看到的意象的一些预言。嗯，那么预言对了多少件？我跟大家说，其中100多个预言对了2件。第一，特朗普被刺杀；第二，特朗普单选。而且其实比格斯他说自己是有预言的能力这种事情啊，已经有15年的历史了。他从2009年开始就自称自己有预言的能力了。比如说美国会被人用苏联的核弹进行 EMP 攻击，导致美国交通大瘫痪。他还曾预言意大利发生大规模火山爆发，导致半个意大利沉入海底。他还曾预言马上就要爆发第3次世界大战了。但是不搞死人类他不爽是吗？在2013年前啊，他曾经在自己住的地方这个教会上就发表演讲，内容主要也是关于他自己的预言的，呼吁啊说赶紧囤物资。他说2013年美国要爆发巨大的经济危机，到时候美元将一文不值，不然就要饿死了。我感觉他能骗到那种没有常识的人。哎，当时他骗到了，你知道吧？因为他在教会上发表演讲，去教堂的都是虔诚的教徒。但是你但凡了解一点国家运作的机制和现在全球化的情况，包括经济学的原理，都不会信他说的。对于宗教人士可能不一样，去教会的都是虔诚的教徒，而且比格斯是在教会上公开演讲，他们认为人在教堂里面是一定不能撒谎的，非常严重的事情，会下地狱的。所以当地的那些虔诚在教堂里面聆听他的那个宣讲的那些人都相信了他。所以呢，很多人就信了他，就把自己家所有的现金都换成了物资。结果2013年，我们大家都知道，啥也没发生。那个教堂的牧师有问题。还有一种可能，时间线坍缩了，因为被观察了。那些信了他的人就比较惨了。对，那些物资又不可能变回现金了，没办法了，日子很难过了。嗯，最后就导致啥呢？直播带货吧。那会儿哪有什么直播带货？最后就导致那个教堂的牧师就勒令比格斯，你必须去登门一家一家的道歉，你害了他们。而且你在上帝面前撒了谎，所以布莱登比格斯没办法，就只能一家一家在当地，真的是一家一家去道歉，这件事情才平息的。过了一段时间，比格斯又来了，他这次在教堂里面又做预言宣告了。他这次说，伊拉克的迪纳尔马上要暴涨了，大家要想发财的话，赶紧去把美元买成迪纳尔，可以赚大钱。这次信他的人没有上次那么多，但是还是有人信他。怎么还没被牧师圈子拉黑呢？他被拉黑了，但这次之后，你知道吧，还是有人信他。结果大家可想而知啊，就是迪纳尔赢了我千战，是吧？嗯，那些信了他的人又血本无归。这种事情其实他在教堂里面做了不止一次，就我感觉他可能是某些组织的刀子呀。先不是说这种阴谋论的事情，但至少他着迷了，是吧？对，最后就导致这个教区就把他拉黑了。嗯，以后你再也不能在教堂里面做任何宣讲，就是因为他被禁止了在教堂里面去演讲，所以他才开设了 YouTube 频道，在网络上宣讲，继续发表他的预言。终于到今年，他乱枪打鸟中了特朗普的预测这件事情。这个买彩票似的，就是你买20年，你总能中50块钱，这种感觉。就是这个东西，你想预言总统单选俩，你今这次不对，你下一次还不对，那就是50%乘以50%的概率。第三次还不对，那再乘以50%，总有一次能对。中是中了，他真的说对了诱饵这件事情，所以他在网上才开始有了不少的追随者。但是这都是幸存者偏差，其实、对，真的是幸存者偏差。你看他预言的那些各种惊悚的东西，什么 EMP 攻击啊，意大利沉了呀，我感觉他缺乏常识。比如说上次那个，如果他是编的，我觉得他编的还是蛮好的、虽然他很穷、但是他还是有一点知识储备和知识水平的、我感觉他编是编的有点夸张的。比如说他说美元要马上一文不值了、你知道美元现在从世界货币变成一文不值需要多长的时间和多少种偶然因素才能导致他在这么短时间一文不值吗？国家信用彻底崩塌、就美元现在的地位如果真的突然一天崩了，那对整个全球的经济都巨大伤害，都是巨大伤害啊！而且美元还跟黄金挂钩啊。常识来看的话，就觉得这个人他是有点问题。他还预言迪纳尔伊拉克的货币暴涨，暴涨你肯定是要有一些经济现象，首先他的比如说国家信用要增强到什么程度啊，他要有什么样的一些实业去支持他呀，国际地位啊，或者说发生什么10000个黑天鹅事件，对吧？对于我们这个三维世界来讲，这个概率是不是太低了？而且他170个视频我也没全 看，真的他的视频都很长，你知道吧、一个视频40多分钟，而且为啥我会说他是神棍呢？因为他每一个视频都在宣扬他的宗教理念，
不是天主教或者基督教的宗教理念，而是他的宗教理念。他每一个视频一边说啊，他看到了这样，看到了那样，然后一边说大家要祈祷，大家要赶紧 pray 各种各种 pray， 感觉是啥？他就是说一些这种耸人听闻的事情，就像是啥呢？他为了让大家信教编造出来那种感觉。他可能用这种方式在宣扬教义，哎，是有这种感觉。所以我为啥我现在要做这个视频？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想告诉大家，不管网络上炒得怎么火，他不过就是社交媒体利用突发事件和信息比对造出来的这么一个人。比如说我们之前说过印度神童阿南德，后来我也去详细的查了阿南德的这个事情，他也是一个互联网和社交媒体打造出来的神，他现在算是青少年，你不能说他是大骗子，因为他本身还是会给一些人一些情绪价值，但是你能说他真的是个预言家，那不见得。第一个是阿南德本身啊，很多的事情都是杜撰的，比如说他获得什么印度神童奖，这个印度神童奖其实在印度啊是一个给钱就能得的奖，就有点像那个我们几个人是吧，团了个奖，组委会，哎，对，你给钱我就给你颁那个奖，这是一个。第二个是阿南德在他的行为上你会发现很多问题，就比如说现在在网络上可以预约，他用的吠陀风水术嘛，吠陀风水术给你占卜这种事情，但是很奇怪的是他的整个页面只有英语和繁体汉文，他就不针对他们国内的人，他根本就没有印地语或者他所在的泰米尔班，泰米尔语也没有。为啥？因为他的视频都是传在 YouTube 上面，他的很多受众都是来自于英语和中文繁体中文地区。还有一个就是在他的页面上你们看到一件事情，他有两个按钮，一个是付费按钮，一个是免费按钮。那免费按钮你要排队，你点进去永远排不上，但是你点付费按钮你只要付钱马上就能。其实在印度也有很多人去揭秘了阿南德，阿南德根本就是他父母包装出来一个童星，可以想象一直他的父母都把他包装成一个吠陀风水术的这么一个传人，包括给阿南德从小给他灌输这种思想都是他是让他自己相信了，让他自己相信了他自己会吠陀风水术的。在他很小的时候，他去上学的时候就跟他的同班同学说他必须保证自己是一个这种吠陀风水术的这种传人，所以他们家才能赚钱，他说过这种话。就因为说了这种话以后呢，父母就把他接回家里面自己教了，再没上过学。在 YouTube 上他真正的爆火也是在疫情之后，大概意思就是他预言对了2020年的疫情，但是你还知道他预言对其他的事情吗？就包括我们之前也做过很多预言的节目，你还记得我们曾经说对过一个事情，就是日本，对，但那个是谁说对的？那个是一个英国预言家说对的，跟阿南德没有半毛钱关系。其实我也翻看了一下我们之前做的预言内容，有几期我们也引用了阿南德的内容，没有一个是对的。预言这个能力我相信是有可能有的，因为它从科学角度是可以解释的，在我们之前做的那一期内容来说它是可以做的。对，从量子层面，从升维的层面去做，我们三维可以到四维空间是可以看到所有时间流逝上的一些事情，所以我相信有这种能力的存在，但是我觉得真正有这样能力的人是不会出来说的。我觉得很有可能就会形成那种坍缩效应。对，一方面是坍缩，一方面就是我们中国老话说的天机不可泄露，因为它一旦泄露了，一方面它确实会产生坍缩效应啊，另一方面呢会给人带来一个无望的惊喜或者无望的恐惧，这个对于人类来讲其实还是蛮残忍的。其实之前有一个悖论啊，如果这个人真的会预言，他说你不要往这条路走，你往这条路走你就会发生不好的事情，那就出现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你不听他的话往这条路走了。第二种情况，你没有往这条路走。第一种情况，你觉得这个人好神啊，他说对了这件事情，他说的你都照做，那到底准还是不准的？他预言你不好的事情你都没发生，他就不准了，对不对？而第二种情况，你就没往那边走，那你说他准还是不准的？对，还有可能被一些组织利用，就是、利用他们的这种情况。我觉得真正的有这个预言能力的人，即使他能看到，他也不会出来说的。是的，因为他有敬畏心，他真正懂得这个因果或者懂得这些事情，他有敬畏心。对，如果出来说的，我不敢说都是假的，但我觉得可能能力不太行，就是希望用这个方式去赚钱的人，我觉得他是没有敬畏心的人啊。对。现在这个布兰登比格斯的预言啊，在国内其实也很火，大部分的内容我发现就是我们说的那两个预言，就是经济崩溃和疫情这两个预言，很多人都会截取像布兰登比格斯视频内容里面的一些这种复述。其实我们今天做这个视频的一个重要原因，其实就是第一个告诉大家布兰登比格斯的预言大家不用担心，他其实对的正确率还不如买彩票的正确率高，他本身就是一个懵的这么一个情况。对，第二个是其实我们在面对类似的这种爆炸性新闻爆火的人的面前，还是要保持一定的独立思考和理性的判断能力在里面去理性的观看。而且我觉得现在的互联网时代，一个人确实是可以通过像他那种夸张的言辞反复的表演
在一些恰当的时间，就比如说这种你赚大运赚对了的时候，突然变成某种神秘力量的拥有者了。然而当我们就是细节上去剖析比格斯的这些所谓的预言的时候，就能看到一个充满漏洞的这么一个人物，以及大量的与事实不符的细节。这就不仅仅是对他个人历史的一些揭露了，我这次做的更重要的是对我们自身的一次提醒。第一个其实是我们必须增强自己对这个世界的一些认知，第二个是增强自己的自信心。其实追求预言的一个很大的因素就是对未来的恐惧，你想在这种未知的恐惧面前找到那么一丝丝的确定性。如果你真的对未来很有信心，或者说你对未来很有计划，对这种预言的一些需求就会大大降低。消除焦虑的最好方式就是行动起来。对，就不要坐在那儿想，就越想越焦虑。对啊，在这个信息爆炸的时代，我们每天都在接触各种各样的信息。如果我们每天只是被这些奔涌而来的信息所吸引，而没有理性的去分析或者验证，那我们很容易就被这里面的虚假信息所误导了。独立思考和理性判断是我们面对如今这个复杂而信息爆炸的世界的一个重要能力，它能帮助我们辨别真伪，而不被像比格斯这种表面浮华的东西所迷惑。所以独立思考和理性判断这种能力在现今这种信息爆炸的社交媒体时代显得更加重要了。每一个时代都会有像这样的神，或者所谓他们自称的先知，他们会利用人们的好奇心，或者是对未来未知的恐惧或者爱好去吸引关注。而真正的智慧不是轻信这些表面的现象，而是通过事实和逻辑去还原真相，保持理性，独立思考，这样我们才能面对未知的世界，未知的未来的最好的武器。还是那句话，让子弹飞一会儿啊，是。